相约在一个适合聊天的下午，分开很多年，满以为没有包袱，我还打算回顾我们为何结束，还想问你是不是一个人住。当你的笑容给我礼貌的招呼，当我想清楚这些年来的感触，你却点了满座我最爱的食物，介绍我看一本天文学的书，我想哭怎么哭不敢大声相处，不想我们梦寐以求的幸福，走下去这一步是宽容还是痛苦，我想哭怎么哭完成爱情旅途，谈天说地是最理想的出路，谈音乐谈世事不说爱，若无其事原来是最狠的报复。当我想清楚这些年的才明白是天还叫分手残酷，老朋友了再没资格不满足、哦、我想哭不敢哭，难道这种相处不像我们梦寐以求的幸福，走下去这一步是宽容还是痛苦，我想哭怎么哭完成爱情旅途，谈天说地是最理想的出路，谈音乐谈世事不说爱，若无其事原来是最狠的报复、哦、我想哭不敢哭，难道这种相处不像我们梦寐以求的幸福，走下去这一步是宽容还是痛苦，我想哭怎么哭完成爱情旅途，谈天说地是最理想的出路，谈音乐谈世事不说爱，若无其事原来是最狠的报复，若无其事原来是最狠的报复。